我想要谢谢这首歌的主人安普，然后我深刻的知道他每一句每一次的加油里面是有多少的理解。然后我其实我以前例如在2013年或是2016年，我曾经觉得那可能就是我人生的低谷了，没有想到有一天我的心还有可能在更纠结。然后今年其实我经历很多事情是你们没有办法知道，我一辈子也不会告诉你们的，但是这些东西我必须好好的去消化跟克服。然后我们常常生活在很巨大的恶意跟善意之间，然后当我们成为那个漩涡的中心的时候，希望我们都可以记得旁边有很多很多双手在拉着你，像你们拉着我一样。然后这首歌谢谢你们，然后谢谢十几年来一直特别要感谢十几年来一直在身边照顾我的安普还有我的助理想象，谢谢他们。